要到了，要到了。好，那我们先去面试，你一个人来叫号号。啊，已经叫我代号号来吗？啊。啊。我差不多要到了啦。好。哎，你听那个 PK 这边的比赛吧，然后直接去的时候，我们现在一个我们已经先去了。对啦，我停在我们的店后面，我才走路去吗？那边免费的嘞，今天。那边要钱的吗？哦，那边要钱的嘞，我停在我们的 NTC 后面不用钱吗？今天礼拜天吗？啊，